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节目《撸车师兄》。冬天来了，很多老哥在后台评论区都提出了同一个问题：车子在过减速带的时候，总能听见轮胎附近传来异响或者叽叽喳喳的摩擦声，就像这个样子。这种声音夏天没有，但是一到冬天就会出现。其实这个问题自己动手非常好解决，那么我们今天就来搞定它。需要提前准备的工具依然非常简单，分别是扭矩扳手、各种规格的套筒、汽车维修说明书、锡制润滑剂。第一步，你需要拆下出现异响部位的轮胎，具体的拆卸方法可以在我之前发的更换轮胎的节目中找到。记住，拆下的轮胎要放在车底，以防千斤顶出现意外。那么现在看到的就是这一侧的悬挂系统。第二步，润滑悬挂系统所有的胶套。其实大家遇到夏天不响、冬天响的问题，绝大多数情况下就是这些悬挂部件的胶套老化所导致的。老化的胶套可能在夏天还足够柔软，但是在冬天就会因为太硬和悬挂系统的金属部件发生摩擦而产生噪音。如果你不想和我在撸车师兄第59集里面一样自己去换掉这些胶套，那么你就需要使用锡制润滑剂来润滑和保养它。例如立人轴胶套、小连杆胶套、弹簧垫胶套、支臂胶套。锡制润滑剂不会对橡胶产生腐蚀，并且能够有效减少摩擦，防止橡胶皲裂。第三步，按照维修说明书上的拧紧扭矩技术规范，使用扭矩扳手来重新拧紧悬挂系统上的每一颗螺丝。这一步非常关键。其实很多车型在维修说明书中都规定了螺丝的复减扭矩，因为汽车的螺丝会因为震动而发生不同程度的松动，特别是动力系统和悬挂系统的螺丝。而悬挂系统的螺丝松动之后，一个很明显的特征就是出现异响。那么我们就需要使用扭矩扳手来重新把这些螺丝拧到它的标准扭矩。扭矩扳手的具体使用方法可以在撸车师兄的第32集找到。OK， 这样就全部搞定了。然后我们安好轮胎，再来找条减速带，看看讨厌的悬挂异响还有没有。非常棒，异响已经完全消失。如果这期视频能够帮助你的车子在冬天不再犯老寒腿的毛病，那么请把它分享给你的朋友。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周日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